几年，如果癌症是一头狼，那么对于死亡的恐惧就是最锋利的獠牙。100年前，癌症治愈人类如无边无际却又无比凶险的混沌世界，医生们手持柳叶刀却四处茫然。60年前，人类发明了放疗，面对癌症拥有了长矛。50年前，人类发明了放疗，面对癌症拥有了手枪。30年前，人类发明了靶向药物，面对癌症拥有了狙击步枪。如今人类发明了免疫疗法，面对癌症拥有了炮弹。正文：癌症亮出了他的獠牙，而医生手中不只有柳叶刀。廖美玲1957年毕业，成为呼吸科医生，1970年开始研究肺癌，至今和癌症打了一辈子交道。如今已经84岁的他，早已满头白发，却依旧精神矍铄，乐观豁达。与癌症的战争不仅未让他现出疲态，反而愈战愈勇。他见证了人类与癌症战争中的数次伟大进步。60年代，放化疗，但这在癌症面前远远不够，事实也是如此。患者在一次患癌时，更多的会选择自我躲避，将自己归为异类，在目睹身边人化疗的痛苦时，更会选择排斥、退缩、自暴自弃，甚至等死。廖美玲清楚地记得，每当有患者来找她，总会面戴口罩，头戴渔夫帽。在他们看来，他们与别人不同，身上被贴有标签，鬼鬼祟祟地在诊室外走来走去时，总会打趣道：“这是廖美玲的人。”他介绍，当时朋友不幸罹患肺癌，检查结果发现已出现骨转移、脑转移、肝转移，他的脑神经已经受损，不能吞咽鸡蛋，只能把蛋白捣碎了才能吞不下去。原本廖美玲对伊瑞莎并不抱有希望，但事实证明他的确比化疗神奇。十多年来，中国晚期肺癌患者中位生存期显著增加2.4倍，从此前的14.1个月延长至13.5个月，5年生存率从8%增长到18%。同时，靶向药物较小的副作用也受到患者认可，在提升生存期限的同时，生活质量得以改善。无论疾病如何凶猛，一个甲子的岁月与癌症斗智斗勇。廖美玲已满头白发，却激情不减，高超的医术，乐观的态度，他将一生都拿来对抗癌症。下一步，鲁赞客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